大家好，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本期视频内容均基于真实资料整理，力求客观呈现。视频画面未使用AI生成，仅封面由 Canva 制作。我们始终希望通过内容传递温暖与正能量，陪伴大家感受更积极的生活。炸了！赵丽颖 Top 5神剧排名，花千骨才第2，第1名碾压所有。从一个圆脸的小宫女到内娱顶流，再从古装甜妹一路成长为飞天侍后，赵丽颖的演艺生涯仿佛一部跌宕起伏的传奇史诗。她用一部部爆款剧书写着属于自己的草根逆袭神话。无论是收视率还是口碑，她都稳坐收视女王的宝座，每部作品都能掀起全民追剧狂潮。然而，你能想象吗？那部让无数人魂牵梦萦的仙侠《白月光花千骨》，在综合口碑、热度和演技的榜单上，竟然只排到了第2名。第1名则几乎是神话级别的存在，拿下了 8.2 的高分，让赵丽颖一举斩获主流视后荣誉。今天，就让我们倒叙盘点赵丽颖职业生涯中最能打的5部神剧，每一部都是时代的经典，值得反复回味。主演赵丽颖、陈晓、乔任梁、杨蓉。剧情：故事发生在北齐时期，聪慧而善良的官商之女陆贞，因为奸人的陷害，家破人亡。为避祸，她不得不入宫成为一名宫女。在这个波谲云诡的宫廷中，她凭借过人的智慧与坚韧的品性，一步步从底层宫女逆袭，最终成为权倾朝野的一代女香，辅佐君王治理天下。同时，她与高湛之间也展开了一段刻骨铭心的乱世爱恋。剧集亮点：这是赵丽颖的成名之作，她用实力打破了圆脸不能演女主的偏见，开启了古装大女主的辉煌之路。剧情节奏紧凑，宫廷权谋与爱情线并行，爽点密集，女性励志的内核异常鲜明。服化道精致，古装造型与人物气质完美契合。赵丽颖与陈晓的荧屏 CP 感十足。热度：2013年，这部剧成为湖南卫视暑期收视冠军，全网播放量轻松破100亿。赵丽颖凭借陆贞一脚彻底走红，跻身一线小花行列。剧集在东南亚多国热播，实现了国民度与海外影响力的双丰收。主演赵丽颖、林更新、窦骁、李沁。剧情：在战乱纷飞的年代，奴隶少女楚乔在生死边缘挣扎求生，机缘巧合下被西凉世子燕洵所救。她不甘心被命运摆布，凭借坚韧不拔的意志与卓越的战斗力，在权谋与战火的夹缝中不断成长。从卑微奴隶到骁勇女将，她一心追求平等与自由，带领众人反抗压迫，最终成为守护一方的传奇女战神。剧集亮点：这部剧成为内娱大女主爽剧的标杆，彻底颠覆了女演员只能演甜宠剧的固有印象。赵丽颖亲自上阵完成骑马、射箭和格斗动作，眼神坚毅，气场全开。宏大的世界观、热血的剧情、清晰的人物成长线、饱满的群像塑造，以及情感与权谋的交织，都让人热血沸腾。热度：2017年暑期档，这部剧成为现象级爆款，全网播放量突破429亿，创下电视剧网播量新纪录。YouTube 海外播放量破5亿。楚乔成为独立女性的标杆角色，相关话题霸屏热搜数月，赵丽颖收视女王的地位彻底稳固。主演赵丽颖、冯绍峰、朱一龙。诗诗。剧情：北宋官宦世家，庶女盛明兰自幼丧母，在深宅大院中隐忍蛰伏，藏拙度日。她聪慧通透，精通生存之道，经历家族纷争、人情冷暖，从不被重视的闺阁庶女，一步步运筹帷幄，最终嫁入后府成为主母。凭借智慧与格局，她打理家事，稳固地位，守护家人，展现出古代女性独立而坚韧的风采。剧集亮点：被誉为宅斗剧的教科书级作品，剧情细腻而写实，真实呈现古代家族生态与女性生存智慧。赵丽颖在此完成演技转型，用沉稳内敛的表演精准刻画盛明兰的隐忍与聪慧。服化道：
场景和台词皆充满宋代古韵，制作精良，文化底蕴深厚，口碑与收视双高。热度：2018年，这部年度品质剧豆瓣评分7.9，卫视收视稳定破1.5%，全网播放量超115亿，入围多项白玉兰奖。赵丽颖凭胜明兰拿下金鹰奖观众喜爱女演员，角色人间清醒的特质引发全网热议，成为不可多得的养老神剧。主演赵丽颖、霍建华、蒋欣、张丹峰。剧情：天真烂漫的少女花千骨，天生命格不详，却因机缘拜入长留上仙白子画门下，师徒朝夕相处，情愫暗生，却难逃宿命羁绊。小骨经历世间种种磨难，从单纯可爱的小徒弟，最终被迫成长为拥有洪荒之力的妖神。在爱与恨、正与邪之间，他痛苦挣扎，上演了一段感天动地的仙侠虐恋。剧集亮点：这部剧是仙侠剧的里程碑之作，开创了师徒虐恋的新模式，成为95后、00后的集体青春记忆。赵丽颖演技封神，前期灵动甜美，后期黑化妖神，反差极强，小骨形象深入人心。配乐、特效与造型在当年都是顶尖水准，洪荒之力更成为年度爆火流行语，刷屏全网。热度：2015年，这部仙侠神剧全网播放量首破200亿，单日播放量突破4亿，微博话题阅读量近90亿。赵丽颖凭此角提名白玉兰视后并拿下金鹰视后，直接登顶内娱顶流，无赵丽颖部仙侠成为全民共识。主演赵丽颖、欧豪、李光洁、刘威。剧情：20世纪90年代，改革开放浪潮席卷全国，许半夏是个敢闯敢拼、性格泼辣的普通女性，她白手起家，在钢铁行业摸爬滚打，凭借胆识与商业头脑，从收废钢起步一路闯荡，历经商海沉浮与人情冷暖，最终成为叱咤风云的钢铁女王，书写出属于女性的创业传奇。剧集亮点：赵丽颖在此完成实力派转型，放下偶像包袱，增肥扮丑，精准演绎90年代女商人的野心与坚韧。作为现实主义商战剧标杆，剧情真实接地气，还原时代创业生态，无狗血恋爱情节，全靠事业线打动人心。复古美学拉满，服化道与场景高度还原90年代风貌，叙事沉稳，人物弧光饱满，获得官媒集体点赞。热度：2022年，这部年度口碑剧豆瓣8.2高分，收视与口碑双丰收，斩获飞天奖优秀女演员，让赵丽颖成为85花首位主流视后。全网热度霸榜超100天，掀起复古创业热潮，被赞为国产现实题材天花板，成为他职业生涯中最具分量的代表作。在如今这个更新速度极快、爆款层出不穷的影视环境里，能够被反复提起，甚至隔了多年依然让人念念不忘的作品，其实并不多。而赵丽颖的这5部代表作，恰恰就是那种时间越久，味道越浓的存在。把它们放在一起重新审视，会发现这不仅仅是一份简单的热度榜单，更像是一条清晰可见的成长轨迹，一个演员如何一步步突破自我，不断撕掉标签，最终站稳行业顶端。很多人第一次真正记住他，是从《陆贞传奇》开始。那时候的他还带着一点青涩，却已经有了不容忽视的韧劲。陆贞的成长其实也隐隐映照着赵丽颖本人的路径，不靠背景，不走捷径，只靠一股我一定要站上去的执拗劲儿。你很难说这是演技多成熟，但那份真实反而更打动人。到了楚乔传，她彻底变了。楚乔不是传统意义上的讨喜型女主，她冷、硬，甚至带点锋芒，但也正因为如此，才让人觉得鲜活。很多观众后来在看同类型角色时，总会下意识拿来对比，那种眼神里的狠劲和信念感，确实很难复制。可以说，楚乔不仅巩固了她的地位，也在某种程度上重新定义了大女主。而知否知否应是绿肥红，瘦则像是一场收的艺术。
没有大开大合的情绪爆发，却处处是分寸与克制。盛明兰的聪明从来不是张扬的，而是藏在细节里的。这部剧厉害的地方在于，它让观众慢慢意识到，赵丽颖不只是能演，而是会演。她开始真正理解角色，而不是单纯呈现角色。说到花千骨，很多人心里还是会有一点意难平，毕竟那是一个时代的集体记忆。小骨从天真到崩塌的转变，几乎承载了一代观众的情绪投射。他没排第一，其实不代表不够强，而是因为它更像是一种情怀巅峰，而非现实完成度的极致。真正让人惊艳的是风吹半夏。许半夏这个角色几乎完全打破了大众对她的固有认知，没有滤镜，没有甜美绿光，甚至连好看都不是第一位的，但却格外真实，有力量。它不再只是讲一个人物的故事，而是把一个时代的质感，一个女性的野心与挣扎，完整的呈现出来。那种从内而外的转变，是无法靠技巧堆出来的，只能靠积累。如果说前面的作品是在证明它可以成为顶流，那么这部剧则是在告诉所有人，它已经不需要再证明什么了。它只是很自然地站在那里，就足够有说服力。所以回到那个问题，花千骨没拿第一，意外吗？其实不太意外，因为一个演员最珍贵的，从来不是某一部作品的巅峰，而是不断刷新上限的能力。而赵丽颖恰恰一直在做这件事。你可以喜欢楚乔的锋芒，怀念小骨的纯粹，欣赏明兰的通透，也会被许半夏的野心镇住。但无论你站在哪一步，他都有办法让你相信这个角色非他不可。那你心里的 Top 1会是哪一个呢？偷鸡不成蚀把米，以为能毁了赵丽颖，没想到自己先把扒了个底朝天。有些剧还没播，就已经输在了格局上。张萌的一句话也是把赵丽颖再次送上了热搜。内涵颖宝年纪大，以为能借机上位，而剧方官微急着下场阴阳怪气，结果脸被打得啪啪响。再发现惹不起又火速删博，连最后一点体面都没保住，而张萌自己也被扒了个底朝天。偷鸡不成蚀把米。先说说事情的起因吧。颖宝一开始走的是偶像路线，最近几年明显有了转型的打算。楚乔传中，他英姿飒爽的造型，还有利落的打戏也是成功出了圈，可偏偏有人就想蹭这份热度。最近出了一部叫《冰湖重生》的剧，算是楚乔传的后续，可在宣传新剧谈及女主角时，制片人张萌却公开表示，新版演员更有少年感，更符合角色气质。这话单独听没什么问题，可放在这个时间点，这个对比语境下，味道立刻就变了。不少人就开始觉得他是在暗讽前辈，踩老板来抬高自己的新版。而舆论发酵后，颖宝那边也是反应迅速，直接晒出了当年的采访片段，也算是回应了此次争议。本来这事也就过去了，可没想到这部剧方的官微直接破防了，直接发文暗讽两副面孔，这下火药味彻底拉满了。可没过多久又慌张删博，前后矛盾的操作让路人都觉得尴尬，但还是被手快的网友给截图了。这剧还没上映呢，就先玩起了小心思，吃香也太难看点。而这场风波的起点看似来得挺突然，其实一切早有预兆。李子面子都丢了。冰湖重生从立项之初就一直和楚乔传绑定在一起，无论是故事背景、人物设定，还是宣传方向，都在有意无意地靠近经典。吃着前作的情怀红利，观众自然而然会把两部剧放在一起比较，也自然而然会拿新版女主和颖宝对比。这本是正常的市场现象，可张萌的那句话却引得舆论哗然，而网友也在评论区分成了两部分。有人支持他，认为选角追求少年感无可厚非，但更多网友感到愤怒，觉得他一边吃楚乔传的红利，一边贬低颖宝。与此同时，这部剧的数据也彻底暴露了真实口碑。作为宣发是号称 S 级的大制作，该剧开播就是零广告植入。
比观众来说，这可能是个好事，毕竟不用看广告了吗？可从另一方面来讲，却代表着业内基本上没有一个看好这部剧的。毕竟广告商也不是傻子，这剧如果真的能爆火，那早就上杆子植入自己商品了。平台热度高开低走，迅速下滑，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9年之前的《楚乔传》却因为这场风波，播放量逆势大涨。老剧吊打新剧，这无疑是最响亮的一巴掌。这时候张萌又在直播间卖惨，哭诉剧组不易，邀请颖宝备剧，试图博取同情。可观众并不买账，最主要还是这剧的主演是那位口碑早就臭了的耳环公主，被盘了个底朝天。其实风波持续发酵了这么多天，如今已经逐渐趋于平静，可留下的后遗症可是不少。颖宝这边依旧稳如泰山，可想碰瓷她的剧组却被从头到尾扒了个一干二净。这其中新版女主楚乔的扮演者最受争议，她就是前段时间被质疑100万耳环的黄杨钿甜。虽然年轻，但口碑是真不咋地。本来就因为过往的争议不讨喜，而气质和演技对比颖宝，更是难以让观众信服，也无法替代颖宝在观众心中的位置。内娱其实很多制作方都是这样，总想走捷径，想靠着经典 IP、老角色来吸引关注，享受情怀带来的流量红利，而尝到了甜头后，又急于切割，贬低原版演员，试图树立新的标杆。这种既想占便宜又不想负责任的心态，可不就是会引起观众的反感吗？颖宝之所以能在这场风波里立于不败之地，除了她本身的流量大，而是因为她足够清醒，自己有那个实力。换个咖位小的，说不定就真的被踩下去了。而要是颖宝本身演技不过关，那指不定她就是那个被群嘲的对象了。与其内涵别人，还不如自己好好积累沉淀，心术不正，炒作话题，可是走不远。而这一次，张萌和剧方输掉的也不仅仅只是口碑，在内娱面子没了，那里子也剩不下了。在当下这个信息流飞速更迭的时代，一场围绕经典 IP 与演员价值的舆论风波，往往比一部剧本身更具戏剧性。但如果静下心来看，这次事件真正被反复验证的，其实只有一件事：赵丽颖的不可替代性。作为一个从观众一路看着她成长起来的人，我始终觉得她的存在并不是简单意义上的流量明星，而更像是一种稀缺的行业标杆。她的成功从来不靠捷径，而是一步一个脚印，在无数角色中沉淀出来的真实分量。还记得当年《楚乔传》出播时，很多人对她的女将军形象是存疑的。毕竟，在那之前，她更多被贴上的是甜妹古偶女主的标签。但正是那一次，她用凌厉的眼神、干净利落的打戏，以及那种从骨子里透出来的倔强，把楚乔这个角色彻底立住了。那不是简单的表演，而是一种带有生命力的塑造，让观众相信这个角色是真实存在的。也正因如此，当多年后有人试图用少年感去重新定义这个角色时，观众的情绪才会如此强烈。因为大家心里都清楚，有些角色之所以成为经典，不是因为设定，而是因为曾经有一个演员把他演成了韦一姐。这其实也是影视行业一个很微妙的现象， IP 可以复制，故事可以重写，但角色的灵魂一旦被某个演员赋予过，就很难再被轻易替代。尤其是像赵丽颖这样把角色与个人气质高度融合的演员，她的存在本身就已经成为作品的一部分。再回看这次风波，其实某种程度上也像是一面镜子，它照出了部分创作者的焦虑，既想借助经典的光环快速获得关注，又急于摆脱原有的影子，试图建立新的话语权。但问题在于，如果没有足够扎实的内容支撑，这种既要又要的操作，往往只会适得其反。观众从来不是盲目的，谁在认真做作品，谁在借势炒作，其实大家心里都有一杆秤。而赵丽颖之所以能够在这样的舆论漩涡中始终稳如泰山，
很大程度上正是因为他从不参与这些表层竞争，他选择的是另一条更难但更长久的路，用作品说话。这些年，他的转型是有目共睹的，从早期的古装偶像剧，到后来的现实题材，再到更具深度的人物塑造，他一步步在打破外界对他的固有认知。这种转变并不张扬，却极具力量，因为那不是一时的策略调整，而是一种清醒的自我认知。他知道自己要成为什么样的演员，也正因为这种清醒，他才会在面对类似续集邀约时保持克制。不是不能演，而是不愿意在不合适的条件下重复自己。对很多演员来说，这或许是一种放弃机会，但对他而言，这是对角色、对观众，也是对自己职业生涯的尊重。从观众角度来说，其实也很简单，我们愿意为情怀买单，但前提是这份情怀是真诚的，而不是被消费的。当一部新作品试图通过对比暗示，甚至贬低去建立自身优势时，他就已经输了第一步，因为真正有底气的作品，从来不需要踩着别人往上走。反观赵丽颖，她几乎从不在舆论中主动出击，却总能在关键时刻，用最简单的方式完成回应。一组就采访，一句克制的表达，就足以让观众重新想起当年那个角色为什么会打动人。这种不喧哗的力量，恰恰是他最难得的地方。说到底，一个演员能走多远，看的从来不是一时的热度，而是长线的积累。赵丽颖用了10几年的时间，把努力和稳定输出变成了自己的标签。这种能力，在当下的娱乐环境里，其实比任何营销都更有价值。所以这次风波，与其说是一次争议，不如说是一次对比，对比出什么是短期博弈，什么是长期主义，什么是借势，什么是实力。当喧嚣散去，留下来的依然是那些真正经得起时间考验的东西。而赵丽颖显然属于后者。从被群嘲土气到三提代言，赵丽颖凭啥让迪奥回头？2025年5月6日，迪奥在其官方微博上正式宣布赵丽颖成为中国护肤品代言人。配图中，她身着迪奥2001-18秋冬系列的薄纱长裙，手提迷你流苏马鞍包。与8年前那个在品牌活动中略显局促、紧张的女孩相比，她眼神中透出的优雅从容，仿佛已经历了时光的磨砺和洗礼。这是赵丽颖与迪奥的第3次合作，自2017年成为品牌大使，到后来担任中国区珠宝大使，再到如今的护肤代言人，她的跨越式进步，正是这位曾被质疑撑不起高奢的女演员，用自己脚踏实地的努力与逆袭故事，打破了时尚圈的固有偏见。回到2018年，赵丽颖首次以迪奥大使身份亮相时，遭遇了出道以来最为集中的舆论风暴。那时她与 Angelababy 一同出席活动，结果被网友批评气质土味，像是偷穿了大人衣服。更尴尬的是，她在品牌的全球宣传片中的英语旁白因带有口音而遭到疯狂剪辑和传播，最后迪奥不得不将相关片段删除。那段时间，关于赵丽颖配不上迪奥的话题屡屡登上热搜，甚至有营销号爆料称她的大使身份是用钱砸出来的短期合作。然而，在众多质疑的声音中，赵丽颖通过行动逆袭，赢得了真正属于自己的时尚位置。没过3个月，她便拿下了浪琴表的优雅形象大使，紧接着又成为了周大福的全球代言人。这些奢侈品牌的青睐，正是对她商业价值的认可。顶级品牌选代言人，不仅仅看时尚感，更多的是看国民度、作品的持久生命力以及广泛的观众缘。而此时的赵丽颖，刚刚凭借《知否知否应是绿肥红瘦》斩获白玉兰最佳女主角，接下来她的《幸福到万家》和《风吹半夏》等现实题材作品也相继突破圈层。她正是那个兼具国民女演员和实力派标签的理想代言人。这种双重身份正是奢侈品牌追求长期合作伙伴的标准。迪奥此次的回头，
本质上反映了奢侈品行业在中国市场的新变化。近年来，中国市场在全球奢侈品消费中的份额持续上升，品牌们对本土化表达的重视程度日益增加。赵丽颖身上那种从草根逆袭成大女主的成长故事，比传统的贵族感更能引起普通消费者的共鸣。正如她在一次采访中所说，优雅不是天生的，是经历赋予的底气。这种观点与迪奥近年来大力提倡的独立女性品牌理念不谋而合。从曾经的质疑声中走来，赵丽颖的时尚逆袭之路，本质上是一场关于实力与偏见的较量。当你的光芒足够耀眼时，曾经的怀疑声最终都会转化为掌声。如今再回顾赵丽颖的迪奥大片，镜头中她那坚定的眼神早已盖过了当年那份青涩与不安。这或许给所有在质疑声中勇敢前行的人带来了一些启示。所谓的土气从来不是原罪，真正的高级感永远源自于内心的从容与持续的自我迭代。正如迪奥重新选择他一样，真正的合作从来不是单方面的施舍，而是双方相互成就、共同成长的过程。如果把娱乐圈的时尚之路比作一场漫长的修行，那么赵丽颖的这段旅程绝对称得上是一部让人越看越上头的逆袭爽剧。很多人或许还记得当年她第一次以迪奥大使身份亮相时的那种局促与不安。站在镁光灯下，她不是不美，而是还没完全找到属于自己的节奏。那种略显青涩的气质，在当时被无限放大，甚至被贴上了土气的标签。可有意思的是，时间从来不会亏待一个肯沉淀自己的人。再看如今的赵丽颖，你会发现她身上的变化并不是一夜之间发生的，而是一点一点长出来的。那种从容不是摆出来的姿态，而是经历沉淀之后自然流露的底气。她的眼神不再闪躲，而是带着一种坚定与笃定，仿佛已经和这个世界达成了某种默契。我不需要证明什么，但我就是这样站在这里。很多人总喜欢用时尚感去定义一个演员，但说到底，真正打动人的从来不是衣服本身，而是人能不能撑起那份气场。赵丽颖早期被质疑，很大程度上并不是因为她不够好，而是她太真实，没有被精致包装过的痕迹，没有那种一出场就自带距离感的高冷滤镜。可偏偏正是这种真实，让她在观众心中扎得更深。你会发现，她的每一次升级都不是刻意迎合，而是顺着自己的成长轨迹自然发生。从《知否》里的明兰，到后来的现实题材作品，她不断拓宽自己的表达边界，让观众看到一个演员真正的厚度。而这种厚度，恰恰是奢侈品牌最看重的东西，不是一时的经验，而是长期的信任感。所以，当迪奥再次选择他的时候，这件事其实一点都不意外，甚至可以说，这是迟早会发生的结果。因为品牌在选择代言人的同时，其实也是在选择一种价值观的投射。而赵丽颖身上那种从普通人一步步走到顶端的路径，比任何华丽包装都更有说服力。她不是天生的名媛，也不是被资本一路托举的标准答案，她更像是一个不断在试错、在修正、在坚持的人。这样的成长轨迹，对普通观众来说太有代入感了。你会觉得她的每一步都走得不容易，但也正因为如此，她的每一次站稳都显得格外有分量。有一句话她说得特别好，优雅不是天生的，是经历赋予的底气。这句话听起来简单，但放在她身上就变得特别有说服力，因为她确实是用时间把这句话活成了现实。再回头看当年那些嘲笑声，其实挺有意思的。他们并没有真正伤害到她，反而像是一种反向助推，让她更加清楚自己要走的方向。她没有急着反击，也没有刻意去证明什么，而是选择用作品、用状态，一点点把那些声音覆盖掉。这大概就是赵丽颖最厉害的地方，她不跟情绪较劲，她只跟时间较劲。而迪奥的回头，某种程度上也是一种行业态度的变化。
过去或许更看重一种固定的审美模板，但现在越来越多品牌开始意识到，真正能打动人心的是故事，是成长，是共鸣。而赵丽颖恰好把这3点都做到了极致。她的时尚不再只是外在的搭配，而是一种由内而外的表达。你看她现在的照片，很少有用力过猛的感觉，一切都刚刚好，眼神、姿态，甚至连呼吸都显得从容。这种状态是装不出来的。说到底，所谓高级感，从来不是某种固定标准，而是一种自我认同之后的松弛感。而赵丽颖显然已经走到了这个阶段。所以，如果你问她凭什么能让迪奥回头，答案其实很简单，她不是在等机会，而是在成为那个机会本身。当一个人足够稳定，足够有力量的时候，选择权自然会回到他手里。这一路走来，他没有捷径，也没有神话，有的只是一步一个脚印的坚持。也正因为这样，当他再次站在聚光灯下时，那份光不再是别人给的，而是他自己发出来的。王一博再夺 GT3 冠军，从唱跳偶像到职业车手，28岁全能封神。王一博，你还有什么不会的呀？2026年4月17日 ，China GT 中国超级跑车锦标赛，王一博成功拿下 GT 上午3点组冠军，瞬间引爆全网热搜，相关话题阅读量短短几小时突破10亿，无论是娱乐圈还是专业赛车圈，都对他的成绩赞不绝口。1997年，王一博出生于河南洛阳。从小便展现出过人的舞蹈天赋，怀揣着对舞台的热爱，他远赴韩国成为练习生。2014年9月15日，王一博以亚洲偶像团体 UNIQ 成员身份正式出道，担任组合主舞、门面及 rap 担当。出道初期，他随组合征战海内外舞台，每一场表演都全力以赴，快速在娱乐圈崭露头角。2016年3月。UNIQ 凭借主打曲 EOEO 斩获美国 International K Music Awards 最佳编舞奖。这份国际奖项的认可，不仅是对组合音乐实力的肯定，更是对王一博舞蹈能力的直接认证，也让他在海外舞台积攒了不俗的人气。同年4月，王一博迎来人生中又一个重要转折点，正式加入湖南卫视王牌综艺《天天向上》，成为天天兄弟常驻主持人。在天天向上的舞台上，他不断学习成长，锻炼临场反应能力，解锁主持技能，完成了从唱跳歌手到综艺主持的完美跨界。2016年8月，王一博正式踏足影视圈，领衔主演都市爱情喜剧《人间》，至卫视清欢，饰演桀骜不驯又内心纯粹的天才富二代翟志卫，收获了观众的初步认可，也正式开启了演员这条道路。短短2年时间，王一博在唱跳、主持、影视3大领域同步发力。2017年，王一博凭借前期多领域的亮眼表现，斩获多项业内重磅新人奖项，一举拿下第17届音乐风云榜年度盛典偶像新势力奖、亚洲影响力盛典最佳新人演员奖、微博电视影响力盛典年度新锐艺人奖，3大新人奖项尽收囊中。2018年，王一博迎来事业小高峰，受邀担任女团成长综艺创造101舞蹈导师。节目中，他亲自示范高难度舞蹈动作，从舞蹈编排、动作细节到舞台表情，都给出专业指导，每一次舞台表演都堪称封神现场。真正让王一博跻身顶流行列的，是2019年的2部爆款影视作品。2019年6月，古装仙侠剧《陈情令》热播，王一博饰演清冷孤傲、压正端方、心怀大义的蓝忘机。该剧播出后火爆全网，播放量一路飙升，微博相关话题讨论量突破100亿。王一博凭借蓝忘机一脚彻底爆红，国民度直线上升。同样在2019年6月，电竞励志剧《陪你到世界之巅》上线，王一博饰演热血执着、永不言弃的电竞选手季向空，斩获第30届中国电视金鹰奖观众最喜爱的男演员奖，
成功撕掉流量标签。除了影视、舞蹈领域的爆发，王一博在2019年还完成了一次经验跨界，正式进军赛车领域，加入万里达雅马哈车队，成为一名职业赛车手，编号85。2019年8月，王一博首次征战亚洲公路摩托车锦标赛 ARRC 珠海站，在赛场上沉着冷静，车技精湛，一举拿下 D 组新秀组双回合冠军，混合组全场第2的优异成绩。2019年无疑是王一博的全能爆发年，影视2部爆款，主流奖项加持，街舞实力封神，赛车首战夺冠，4大领域全面开花。爆红之后的王一博没有迷失在流量光环里，反而沉下心来，深耕每一个领域，不断突破自我，带来更多优质作品与惊艳表现。2020年至2021年，王一博连续2季担任热门综艺《这就是街舞队长》，再次展现出顶级的舞蹈实力。作为街舞队长，他懂街舞，爱街舞，无论是 breaking、popping、locking 还是其他街舞风格，他都信手拈来，舞台创意十足，感染力拉满，带领战队一路披荆斩棘，贡献了无数封神舞台，单支舞台视频播放量破亿。音乐领域，2020年12月，王一博个人单曲《我的世界》首则重磅上线，歌曲一经发布便登顶各大音乐榜单，销量节节攀升，2小时20分钟销量突破1000万张，彰显出超强的音乐实力与市场号召力。后续他也陆续推出多首个人单曲，每一首都极具个人风格，收获不俗成绩。影视领域，王一博不断挑战不同类型角色，实现演技全面升级。2021年，王一博参演献理剧《理想照耀中国之抉择》，饰演革命先烈蒋先云。褪去偶像光环，他一身正气，眼神坚定有力，把革命先辈的信仰、坚守与热血演绎的荡气回肠，突破性的演技获得主流媒体与观众的一致好评，成功实现主旋律作品的精彩转型，展现出青年演员的责任与担当。2022年8月，刑侦涉案剧《冰浴火》播出，王一博颠覆以往形象，饰演热血果敢、隐忍坚定的卧底警察陈宇。赛车领域，王一博也从未停下脚步，在忙碌的工作之余，坚持训练，不断提升车技，多次参加专业摩托车赛事，凭借稳定的发挥与精湛的技术，斩获多项赛事荣誉。2023年开始，王一博迎来事业全面爆发期，影视、赛车、时尚3大领域同步登顶，拿下无数硬核成绩，全能实力达到新高度。影视方面，王一博全力进军大银幕，带来多部口碑与票房双丰收的电影作品，实现演技与奖项的双重突破。2023年1月，电影《无名》上映，王一博饰演复杂神秘、隐忍狠戾的叶先生，凭借这个角色，他成功提名第36届中国电影金鸡奖最佳男配角奖、第17届亚洲电影大奖最佳新演员奖，演技获得专业电影奖项的认可，成功在电影圈站稳脚跟。2023年4月，空军题材电影《长空之王》上映，王一博饰演怀揣蓝天梦想、不畏艰险的试飞员雷雨。影片票房大卖，斩获超高口碑，王一博也凭借此角拿下第25届上海国际电影节电影频道传媒大奖最受传媒关注男主角奖。2023年7月，街舞题材电影《热烈》上映，王一博饰演热爱街舞、永不言弃的少年陈硕。该片票房突破11亿，成为暑期档口碑爆款。王一博更是凭借精彩演绎，斩获第18届长春电影节金鹿奖最佳男演员奖，同时提名第37届中国电影金鸡奖最佳男主角奖、第20届中国电影华表奖优秀男演员奖，成为95后首位金鸡、华表双提名男演员，影视事业彻底登顶。除此之外，他主演的古装剧《风起洛阳》也收获超高热度，饰演的智商超群、外冷内热的百里弘毅，再次给观众留下深刻印象。电视剧与电影双栖发展，成绩斐然。
赛车领域，王一博实现重大突破，从摩托车赛事正式进阶 GT3 超跑赛事，开启全新赛场征程。更值得一提的是，2025年9月，王一博成功获得国际汽联 FIA 认证的国际 D 级赛车执照，成为内地娱乐圈首位持有该执照的艺人。赛车实力获得国际官方权威认证，彻底打破明星玩票的偏见，成为赛车圈公认的实力职业车手。时尚领域，王一博同样登顶内娱巅峰，凭借超强时尚表现力与顶级国民度，成功拿下香奈儿、开云、LVMH 三大奢侈集团全球代言人，横跨三大国际顶奢集团。同时，王一博始终坚守正能量，积极投身公益事业，以联合国气候代表身份出席全球会议，参与冰川科考、公益助学、环保宣传等多项公益活动，用自身影响力传递正能量。时间来到2026年，王一博的全能之路依旧在不断突破，从未停下前行的脚步。4月的 China GT 上海站预战，赛道湿滑，难度倍增，对车手的车技、心态都是极大的考验。王一博沉着应战，精准把控赛车节奏，完美完成每一次超车、过弯，最终力压众多专业车手，再次夺得 GT 上午3点组冠军，续写赛场传奇。与此同时，他主演的影视剧《追风者》全球热播，覆盖190余个国家和地区，有效播放量突破24亿，海外人气爆棚。个人主演纪录片探索心境斩获美国泰利奖金奖，这一纪录片界的奥斯卡奖项再次让他的影响力走出国门。在公益、时尚、音乐等领域，他依旧稳步前行，不断带来新的惊喜。在这个流量更迭飞快、标签瞬息万变的时代，很少有人能像王一博一样，把热爱这2个字活成一种持续进化的能力。说实话，当我看到他在2026年 China GT 预战中再次拿下 GT 上午3点组冠军的那一刻，脑子里第一反应不是明星真厉害，而是这已经完全不是一个娱乐圈叙事能装得下的故事了。你很难用单一身份去定义他。唱跳偶像，是的，而且是从练习生时期就把基本功练到骨子里的那种。演员，也早已不是流量试水，而是在大银幕和主流题材里稳稳站住脚跟。主持人，曾经青涩，但一步步练出分寸感。而现在，他又多了一个更硬核的标签——职业赛车手。很多人喜欢用跨界来形容他，但仔细想想，这个词放在他身上，其实有点轻飘。因为跨界往往意味着浅尝辄止，而他每一次进入一个新领域，都是带着要做到专业级的执念。从 UNIQ 时期的舞台，到天天向上的镜头前，再到影视剧中的角色塑造，这一路看下来，他的成长轨迹其实很清晰，不急于证明自己，但每一步都在悄悄提高门槛。尤其是2019年前后，那种全面开花的状态，在内娱并不常见。很多人红在一瞬间，但很少有人能在同一年里同时完成影视爆款、专业赛事首冠和舞台实力的全面爆发。而真正让我觉得他变了的，是爆红之后的选择。他没有停在最舒服的位置，没有无限复制已经成功的路径，反而不断往更难、更冷门，甚至更危险的方向走。赛车就是最典型的例子。说白了，这条路既不讨好观众，也没有那么高的商业回报，甚至还伴随着真实的风险。但他偏偏就选了，而且一做就是几年，从摩托到 GT3， 一步一个台阶。这次上海站预战，其实特别能说明问题。湿滑赛道、复杂天气，对任何车手来说都是考验，更何况是一个半路出家的人。但他在这种环境下拿冠军，说明的已经不是勇气，而是技术、判断力和长期训练积累的结果。也正因为如此，赛车圈开始真正把他当同行来看，而不是来体验生活的明星。这点很关键，因为被专业领域认可是一件极难的事。
再回到他的演艺事业，其实同样能看到类似的轨迹。从早期的青春角色，到陈情岭的蓝忘机，再到后来的电影作品，他的表演路径一直在去标签化。尤其是在电影里的表现，你能明显感觉到他在控制、收敛，甚至在主动压低个人魅力，让角色本身站出来。这种自我克制，在年轻演员里并不常见。而热烈那种带着身体记忆的表演，则又回到了他最初的舞蹈本能，那是一种几乎不用解释的真实感。观众会相信，是因为那就是他的一部分。更有意思的是，他的多重身份并没有互相消耗，反而形成了一种奇妙的互补。舞蹈让他在表演中更有节奏感，赛车训练带来的专注力又反过来影响他的工作状态，而这些最终都汇聚成一种非常稳定的个人气场。你会发现，他越来越少解释自己，却越来越容易被理解。当然，也有人会问，他到底图什么？名利？他早就有了。资源？也不缺。但如果把他的这些选择串起来看，其实答案很简单，他在不断验证一件事：人能不能靠热爱走到更远的地方？而答案显然是可以的。从洛阳少年到国际赛道，从练习生到电影奖项提名者，再到如今在不同领域都留下成绩的多面体，他的路径并不标准，甚至可以说有点反常规。但也正是这种不按套路出牌，让他的每一步都显得格外真实。2026年的这个节点，其实很有象征意义。28岁不再是新生代的年纪，却也远未到停下来的阶段。他已经